中秋连续假期从9月29号到10月1号共三天，公路局东区养护工程分局预估苏花路廊涌现大量车潮，南下的返乡车流将在假期的首日9月29号达到高峰，交通量单日约有15500辆次，而当日的首波车潮将至上午的6点起开始涌现，拥塞情形预计将维持到中午12点之后来缓解。而假期后段则是以北返车流为主，预估将在假期的第三天10月1号出现北上车流高峰，北上全日的交通量单日约有14700辆次，车潮将至上午的10点起陆续涌现，车多拥塞的情况将持续到晚间7点之后才会缓解。公路局东区养护工程分局为了增加苏花路廊大众运输服务的竞争力，规划在苏澳地区以及崇德地区尖峰时段设置大客车优先通行措施，同时在苏澳到东澳、南澳到和平和中到和仁路段实施时段性开放一般游览车以及公路客运行驶苏花改路间，而另外也禁止21公吨以上的大货车来通行，以减少车流量。宜兰新闻记者施世民采访报道。